从这边骑过去，转过去。泰安国小，泰安国小过来这里，往右边这一条小路进去。Nice day。这样子出来就是泰安火车站哦，旧站。泰安旧站，车站这边进来，往这边走，登山步道。登山步道就在这个地方。登山步道的起点，上一次来还在整修，现在已经整修完毕了。启灯，泰安旧站在这里，登山步道在这里。哇，这个是好汉坡，火焰山。0.5K 到凉亭还有20公尺。凉亭右边，等一下就从左下爱永古道。休息完，继续往前。指标：爱永古道750公尺。刚刚陡上阶梯，现在变陡下阶梯了。架的还蛮高的，你看，这里都是架高的部分。前面还有休息平台，70公尺。所以要小心一点哦。前面一个休息平台，小小的，这里已经走了0.9K 了。
都抓在这个石头，树根都抓在这个石头上面。1K 啊，走了1公里了。1.1K 了，这边这个应该都是新整修的，看起来都还蛮新的。上一次我来的时候，它就封闭在整修，应该就是在做这边的。是一个小休息平台，这里是1.2K。哇，旧山线这里的花岗梁桥，看起来还蛮漂亮的。花岗梁桥，这里有岔路，往卢光山寺，可以去看落羽松哦。但是我们没有要去，我们要回泰安铁道文化园区。左边。下来以后一样，左边往泰安铁道文化园区。现在就沿着这个灌溉沟渠旁边这一条，回到铁道园区，由老鼠起到西底。青龙年间卓兰镇必经之道路。那这一条灌溉沟渠是后里圳，我们现在就沿着它旁边这一条道路回铁道文化园区。一个大水塔，登山步道的起点就在这里，大水塔就在这里。那我们等一下就从这里走下去园区。